this meta, so many mages bot lane because you can legit flex pick anything. Like we had Aniko on three lanes flex pick, Heimerdinger three lanes flex pick, and we had Morgana three lanes flex pick. So like you can, people don't know what Tristan as well three lanes. You don't know what pick goes where. Maybe they just misunderstand anything and pick wrong champion. Just good draft. I guess the Baron still was cool because I sort of like, my heart stopped a little when I sort of knew it was happening. I think someone said that I knew, like I made a sound before it hit. But I just don't really moan, but I feel like the way I played the lane in game two, I was very not scared. I was very proactive. I feel like a year ago wouldn't have played like that. What?现在面对到的是 Forge， 哇，他在这次入围赛的一个对手其实都不简单。不过现在看到嘉文要过来了，这个位置 Forge 比较刚刚被遇在原地之后 ，EQ 串直接串起了十二鱼 ，First Blood 留给了是嘉文四世。你也有可能被追到。下半部的话，圣诞登场，点燃直接套上，但是太阳圣剑刘娜也是卡在了是对方两个人中间，在一个羽毛回刮，那他不能不带啊，真的不能不带，他要是吃到一招，这边的话有机会来蹲到对方。双方的一个家伙，哇，好凶哦！但是被顶了起来 ，EQ 的过程，来看一下凯德这时候支援速度比较快 ，EXA 有没有机会可以来逃跑 ？Q 技能已经挂上之后，利用扛旁边刚刚盖的捷运先往下拉走。看到这一场比赛的话，目前还是有 MMM 先取得一点小小的优势，然后看一下这幻影手链直接练到。找到的是对方的家伙，电信直接下来，但是被 EQ 直接带走。那上半部的话，鳄鱼开启大绝，跟凯能大绝雷霆风暴直接互电。但是 BOSS 的位置其实是比较局限一点，再往前闪现，逼出的是凯能闪现，这个极限操作。MMM 选择先往下拉掉，但是这里马上就要遇到人了。太阳瞬间没有命中，但是这一个幻影手链还是有练到嘉文。但是他要交闪现。交闪现，对，因为他 EQ 刚刚在旁边是已经先用过了，这边是直接白给了一个闪现。但是这边有机会就反打吗？圣诞登场直接抬到碰到刘娜，再一个 EQ 逼出的是刘娜的闪现，然后再给到一个大绝。那旁边的话，月圣芒大绝直接盖了下来。旁边辛德拉这时候要赶紧进场，一个虚空溃烂推到了对方两名成员，而且鳄鱼直接开启大绝，逼出的是凯的那个雷霆风暴。前方的话，辛德拉你先把嘉文四世给带走，争取一些地图资源。哎，不对，哎，你们要有人来吸的，有求你来吸，求你来吸，320块，太贪了吧？还是有拿到，看一下这个幻影手链直接命中到之后，旁边太阳圣剑过来，凯的直接融化 ，Bridge 倒下，而且中路的话再继续来点这个。额外护甲前，但是球女位置是比较缺钱。他们既有着中期，人上方大绝直接下来之后，太阳圣剑跟上，逼出的是一个惊人。怀表按掉了之后，旁边这个瑞空直接利用明星宣布下来，然后再一个球女大绝，直接把 Nomads 给直接转死。来看一下后续的话，凯能进场逼出的是雷欧娜的一个闪现，往后拉掉。哇，这一。那这样子的话，勒布朗被抓掉的一个瞬间 ，UAL 的节奏是完全断档。但是这里，哇，你怎么迷路了，大哥 ？Destiny。芒斯已经先被拔掉了，哎，这地方鳄鱼推下来了，然后再跟上的是太阳圣剑下来，伤害闪现跟上。他会这么好？对，虽然说交了太多的闪现，但也没关系，中路是有一个推线的机会，但旁边 TP 下来。对你旁边其实是有一个红眼的大哥，明宣布下来直接被推球了，被晕在原地之后。开大绝这段，因为旁边其实就有鳄鱼，不过这边的话看到的是 Rico 明宣布直接控制住，但是这一个刘娜应该是要被卖掉了，人都是由 King 给拿到，是没有办法做到太多的一个事情。这波打不上前，哇，这个瑞空直接一气帮挡，利用神圣守护的一个被动效果。哎，这个虚弱溃烂是没有成功推到，然后这个闪现控制明宣布直接控制到对方的一个辅助，但是后续伤害不知道跟不跟得上来。等一下，会战的时候辛德拉没有闪现，哎，这上面哎直接闪翻，找到的是对方的凯能开启自己的大绝雷霆风暴，然后自己往自己家里面去走。东启是一定要拿到优势的。我们现在看到是刘娜在旁边又来找到凯能的麻烦了。凯南还有闪现哦，直接闪现用 Q 命中之后，再给到一个日月圣芒太阳圣剑，完美 CC 劝刘娜打出一个教科书般的打法，大概已经十分钟没有打架死了。
对，那么来看到这边的话，旭辉战直接先逼出的是蔡雅的咒语暴风，这个大绝关键的已经交出去之后，这个版本蔡雅的大绝非常久，而且在下半部的话，鳄鱼已经直接贯通了。哇，感觉这边 M N 有一点点失误哦，奇怪哦。对，而且他们自己的掉线过程中，感觉是发生了一个严重的问题。主要其实是有一个双金人的，他的怀表在前一步的时候还没做使用，所以他金人加到怀表可以有两波的金人攻打。这边 E Q 算是直接穿到了对方两个人之后，只瞄准的是这个雷欧娜交出自己的金人怀表，再多拖一点时间，然后反正开到是一个刃眼视盲的大绝，这个熊猫掉对方两个成员，直接先秒杀对方的瑞空，凯能也倒下了，而且在正面的团战只要秒杀差雅羽毛，会要挂到对方不少成员，拿到一个 double kill。但是这个位置还交出自己的金花，继续往前做输出，而且闪现球女还想要来做旁边的一个收动 ，triple kill， 差雅直接飞天，还能再继续往前把熊猫推到之后，金朵拉应该要先往后拉了，这个大绝是被金人给顶耐掉。旁边 Babbit 一个 EQ 再上来把新多尔人头给带走，哇！那这一波我原本以为 UOL 已经赢定了，因为他们已经但是旁边的话，这个鳄鱼选择来 BD 把门牙双塔的其中一座先给拿下来，二十七秒左右。哇！但我们可以现在看到前面这波团战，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是 MN 发起的进攻，他们成功的穿到 Edo， 而且反应非常的快，他们知道 Edo 没有闪现，所以所有的人都想要激活他，但是右边这个地方一个进场的控制，可是 Triple 这个大招抓到了三个人之后。这一个 King 的一个输出位置，加上他的羽毛的位置，太美了！哇，全部罚站，而且连右下角辛朵拉也罚站。但是凯能没开到大绝，这一波我以为他们要爆了。真的，他们一开始的时候其实陷入到一个蛮惨的一个情况，但是后面真的是发挥太好了。King， 我们说他在这一季的时候 OPL 其实没有表现得特别的好。但是他在世界赛来说，真的就是跟一个 King 一样。对，他现在是证明自己的时间。哇 ，Oh my god， 9076，我的天呐、啊！他一个人打了对面整队的输出、欸，哎，没有人要来防守、啊。而且勒布朗其实这里还是有机会。你们下半部还要继续推吗？那这样兵线其实是一直灌进来的，只有一个球女直接被烈焰圣马给招入到之后，带一个太阳圣剑过来，要直接强杀球女，交出自己的金人，但是旁边凯能直接开启一个雷霆风暴大绝 ，MMA 的下路双人组直接回过来支援自己的大部队，而且在旁边的话是先把 Edward 给带走。哦，但是你有闪现哦，闪现跟上来之后把女妖破盾，然后再往前一个圣诞登场控制到这个。方的一个注意，然后来做一个 BD 计划。我们来看一下刚刚那波日炎圣芒直接勾到，还好球女有金人，金人躲掉了对方。辛朵拉那一波大招爆发，那后面的话，一开始我以为是 Death 你会想要交闪现去留这个辛朵拉，但是最后竟然是凯能交闪。对，其实相对来说凯能闪现是比较重要的，但是也没关系，这一波还是成功拿到人头，而且也把对方。MMN 这个地方有一点，他们的阵型站得比较紧，但是。其实 UOL 是有机会能够去拼的哦。勒布朗想要偷人双塔，经常直接哦，一套秒杀凯能双塔，凯能直接消失。4-5的团战，这一波 Nomads 建功了，而且远古巨龙的位置其实也是有机会来做一个拼搏，还是说他们要反身去偷拿 MMM 的兵营呢？现在应该是还是要来打这一波的远古巨龙。我觉得对于 MMM 来说非常的难做取舍，因为毕竟他们现在如果打的话就是一个4-5的团战。但是对于 UOL 来说的话，他们好像也不太敢打这个4-5的团，他们想要去打转线吗？没有，哦，辛朵拉在中路的地方清兵，那感觉有机会 ，MN 有机会拼团。对，而且这边的话 EQ 上来，然后直接想要先来秒杀对方的雷欧娜，然后在跟上的之后是由 King 拿到这个 Unstoppable，、但是这个远古巨龙感觉是没有办法做防守了。哇，刚才其实还蛮痒的。但是现在一个全坦型的嘉文在挡在前面，不过后面的话勒布朗进来，想要再秒杀一次这个电信伤害出来。哇，他一个人在开秀 ，Nomads 想要把 UOL 力挽狂澜，而且还吃这么慢，这边他不上前。哇，这个蔡雅是这边下出来，但是旭辉上来之后，圣芒又再度来秒杀的是 Verge， 连续两波凯能直接被倒地。来看一下蔡雅的一个输出位置，直接闪现上来，是个虚弱，跳下去之后还是由金人先躲过这一波的勒布朗爆发。但是旁边的话，嘉文一个串下去，先把雷欧娜给带走，而且正面的话，这球女大招上面抓到太多的人，终于爆发。King 也太强了吧！哇，蔡雅1-3、1-4，拿到了一个 Triple Kill。Oh my god， 这个差雅太夸张了吧！他们已经死一个凯能了，他还满血。刚刚那一波后续进场之后，勒布朗闪现踏的是球女，球女有一个完美惊人，躲过一波爆发。哇，那这样子的话，不知道会不会感觉一波要结束了？要一波结束了，因为其实剩下的辛朵拉再加上一个雷克萨是没有办法去挡住对方这样子的一个进攻的，而且差雅身上还有一个复活甲。Oh my god， 这。基本上是没有人可以在这个时间点挡住 King 的一个发挥了，哇，这已经是 Legendary 哦，因为门牙双塔是完全没有办法守住。
已经掉了一座，掉了第二座应该也是没有办法。TP 降下来，炫目直接先控制，但是前方的话先把家用给秒杀，可是雷霆风暴直接垫了下来。哇 ，MMM 的队员是完全没有要打人的意思，先把珠宝给打掉。我们恭喜 MMM 连续两次的一个比赛从 UOL 手中顺利拿下。天呐、啊！哇，必须说这场比赛前面的时候打得非常的火慢，但是在中后期这个大团的拼搏，还有 UAL 他们借由阵型的牵扯跟边线的拉扯，真的是让我们看到了我这个人认为这次入围赛以来最精彩的一场。对，而且我觉得 Unicorn Love 这一场他们也没有打得不好，而且他们在前期所选用的一个阵容在前中期是完全的拿到优势，而且并且快要把这个 MMM 给打下去了，不过就差这么一点点。甚至我必须说，刚才最后一波到最后的几次的团战 ，UOL 都没有放弃，而且他们确实也都还有机会。对，而且连续两波 Forge 直接蒸发，还打不赢这波团战，你就可以知道 King 他一个人当两个人用，那个差呀！我现在很想知道他最后一波到底打了多少的输出。没关系，等一下应该还是会有精彩的一个回放，或者是说总体的一个输出表，我们可以再来做一些观察。没错，这几次的。